日前，本山传媒旗下的艺人鸭蛋和王金龙被曝离婚，事情曝光之后，鸭蛋也是在网上发了文章，承认已经和王金龙离婚4年的事实。昨晚鸭蛋开直播曝离婚详情，赵本山多次劝和，财产对半分。大的能没有感情了吗？所以呢，孩子也离不开奶奶，知道吗？我在沈阳，我就是都是星期五到星期一这期间都是我来带。其余的就是然后孩子跟他奶奶然后上学啊，其实有什么事儿那个孩子奶奶也会跟我打电话商量，有一些什么事都是我去办，其实就是跟我是一样的，时间长了就知道了。因为现在已经都就是已经公布了，已经说财产又怎么分呢？财产呢就是一家一半啊。谢谢不爱我爱谁啊，就这点一堆一块这些东西一家一半就完事了。师傅知道吗？知道这个东西，你们都觉得啊，不让离婚那玩意儿是两口之间的事儿，谁能管得了啊？爹妈都管不了，对不对？师傅指定会说会劝和会怎么，但是还是过不去的话，你说人能怎么办，对吧？一起，我们现在还是始终都在一起演出。还是好搭档好朋友，没有说撕破脸皮那个事儿。